后来继续来看这件进前发生伫个高雄，互社会各界拢真着惊的分尸案。嫌犯张介宗涉嫌杀害伊的亲大嫂甲2个太太，然后分尸甲碎尸甲等离个前镇河。讲代志出破到呾，伊也是无爱配合调查，也是无爱讲出着事实。高雄地方法院再起证实伊3个杀人罪甲起诉。讲看各种的证据，看被害的人数，看犯罪手段，甲犯罪情节等等，拢已经达到上严重的程度，所以检察长同意具体求处死刑。高雄地方法院外口巴士就咧驶过来，目牛入去地下室，这台车头门拢是乌的，这台可能就是借替伫高雄犯残忍的分尸案的嫌犯张介宗的巴士。铁门拖落来，张介宗拢无露面。回顾这个案件，2024年11月到2025年2月，伊涉嫌杀害3个负责人，佮分尸。上新的进度是今仔日拢证结，警方依照杀人、危险尸体等等罪嫌，求处3个死刑。为什么要杀大嫂？他跟你有什么冤仇吗？发生分尸案，嫌犯被处回现场无语，经过检警的搜证，嘛找到尸体夹甲凶器。各项事证拢对张介宗不利，也过伊拢无承认犯案。伊即个人一定是安那，伊要利用即个，你政府有，但是我若无否认，你就无法度判我。所以法官一定必须承认，爱就一个一个慢慢讲出来。爱你拖几年，杀人者他都不承认的话，那一般要判死刑就困难了。所以就一定要逼他承认。张介宗涉嫌连续杀害3个负责人，手段真粗残。高雄地检署考虑被害人数、犯罪手段、犯罪情节等等，已经达到上较严重的程度，所以讲求处3个死刑。也毋过敢会当成立？就是讲，敢有搁较侪关键的证据，嘛可验到双方的攻防，敢会当突破凶险的心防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